感觉有点像落地空调风扇。然后下面是带轮子的出风口，侧面是热风的过滤口，然后后面是排风的。它送了这个软管跟这个安装板，待会就要把这个热风排到窗户外面去啊。因为是无外机，它这个冷凝水是怎么处理的呢？它这个说是在一定的条件下是不需要排水的，但是如果在高温高湿的环境下，它这里是可以外接水管的。然后这个价格我买的是1289，大1.5匹，单冷啊，功率是1230瓦，建议的使用面积是15到20平方，所以一般的房间应该都够用。好了，我们先简单的安装一下。哇，好解压！然后我这个装这个推拉窗这里，然后排到楼下去的。它这个标配的是这种挡板啊，推拉窗用这个挡板啊，如果是平台窗就需要用到专门的这个挡布。这个我就简单的安装一下就，行了，毕竟等一下又要拆下来。这种平拉窗安装还是挺简单的，没有挂机这么多名堂。挂机虽然说是免费，但是安装的时候各种通管费、支架费、打孔费，还有啥大家可以补充啊。然后我最讨厌的一点就是有些品牌啊，你安装完之后他会要求你啊先确认收货，然后再全部5星好评，受不了，过分了。碰到一些不是很好的卖家，你想差评都差评不了。然后从美观角度来讲，肯定是没有挂机这么美观啊。然后它又放到地上的，所以也很占用空间。但它有轮子啊，你可以方便移动。然后它这个重量，一个成年人可以轻易的抬起来啊。如果是家用又有安装条件的话，闭着眼睛选挂机啊，这想都不用想的。我们先开机，哇，这声也太大了吧！先关掉，感觉像是进入了饭店的厨房。有睡眠模式定时，还有温度的加减，然后模式风速。哇，这个温度最低调是能调到16啊，然后也带百风的。它这个百风是里面这个是自动的，外面的话是手动的。我点睡眠模式，这睡眠模式我感觉也没法睡眠。哇，这个出风口还是挺有凉意的，吹起来比风扇还是爽很多啊，有点类似于嘉宾的这个落地扇吹出来的这种感觉。OK， 我们先看一下它的噪声情况。低风模式，风口数是90多分贝，1米远60多分贝，然后我现在离它大概3米左右。我们把风量调到最大。之前我测试了一下我家里的挂机，大概35分贝左右。然后我现在这个房间的挂机价格比较便宜的，我刚测了一下38分贝，然后60多分贝，啥概念呢？就跟厨房油烟机开这个爆炒模式的声音差不多。噪声方面确实蛮大的。我们现在来测试一下它的这个制冷效果如何啊？初步感觉就是对着吹还是有点凉意。然后我们监测一下室内的温度变化。刚摸了一下那个管道的温度好高啊！好了，这个无外机空调我试了2个小时，然后我顺带试了一下挂机的这个制冷效果。对比效果我们直接看图吧。最长的那个红色的是无外机空调的波形图。最开始的时候这里36度4，经过2个小时的制冷，最后温度降到了32.8，也就2个小时降了3.6度。这个房间的这个1匹的挂机，我是从34度5开始测的，这个只测了1个小时，最后降到了30度7，1个小时降了3.8。这个暂停了也会尿吗？总之，如果你能接受这个噪声，我感觉比较适合公司的宿舍啊，或者工地宿舍等等。比如你经常换工地宿舍没有空调，你不可能装个挂机是吧？用这个的话特别方便安装，你带哪里去，你车子里也能放得下，又有一定的制冷效果。当然也有选手不能兼得啊，这个噪声问题还有制冷速度、美观度确实是个问题啊。OK， 今天视频到这里啊，下面免费的东西帮忙点一下。好了，拜拜。